闹什么啊？今天是朵梅多的生日，他竟然不出现，连电话都不接，到底什么意思呢？哎呀，算了啦，不要说阿东啦，我妈在隔壁，她都忘记我的生日了。会不会发生什么事？有事也应该打电话来啊。哎，别等了，别等了，来，切蛋糕，切蛋糕，耶！那，哎，打来了。大少爷，你知不知道我们等你都等到快变成长颈鹿了？什么？屋子被锁，出不来？门锁被关了强力胶，地上还被淋了电油。这大同事在警告我们，再不还击就放火。现在等警察来咯。啊，我不能去了啦，你帮我告诉 Tomato Happy Birthday。哥，妈在哭。哭，他就会哭。你不要让妈妈。谁叫他嫁给那种没用的男人？你不要这样子说你爸爸了。他不是我爸爸，我没有这种爸爸，混蛋！哪有这种爸爸，一分钱都没留下。我妹妹明年就要上小学，明天就要买书、买校服，家里一分钱都没有。志勇，怎么办？放心吧，阿东，我们 WCS 还有1200块，我们先用500来救你，大家同意吗？同意。We can survive， 阿东 ，You can survive。听到了没有，阿东？我现在就把钱送过去给你。谢谢你们，谢谢。 We can survive。姚志勇 ，surprise 吗？你的底细已经被我摸得一清二楚了。你想干什么？讨钱，讨钱？讨什么钱？医药费。上次你和你的朋友打伤我，医药费500。哼，你干脆说你想找麻烦好了。喂，你要干什么？哎，别拍了，精彩的演出来喽！快记住点啊，这么精彩的镜头一定要抛上网啊！快点啊，打呀，快点！够了，杰森，算了，够了，杰森，不，接着就饶了你。哎呦，很有钱啊，刚好500块。原来你早就知道我要过来了，今天就饶了你。志勇，你怎么了？滚开啊！让我看看，别假惺惺了，就是你通风报信，就是你告诉他我住在哪里的。Jason， 哎，志勇，他有什么东西打你？指环啊！他人呢？Jason，他人呢？那边。你伤得不轻，我送你到医院去啊！不用了，不用了。傻了，给我打成这样，烂了，真的很有用。Jason，嘿，这家伙真的是阴魂不散啊！怎么样啊？眼睛被喷的滋味怎么样啊？你刚才用什么东西打人？好啊，你想知道是吗？可以啊，我就让你尝试一下啊！我的手啊！你用这东西打人，你知不知道这东西会打死人？这是受管制的武器，被警察查到你就完了。大不了坐牢。你说什么？哪里拿来的？我问你，这东西哪里拿来的？让你管啊！什么？
我说不要你管了，怎么又想打我是吗？我报警抓你啊！报警抓我？你还当不当我是你姐？那你还当不当我是弟弟啊？姐姐又怎么样？姐姐就可以说打就打，说骂就骂吗？我也有 human right，OK？你会想打你，想骂你吗？要不是因为我们没有爸没有妈，要不是你是我弟弟，我才懒得管你呢。你有资格打我？你有资格骂我吗？我坏，你比我更坏呀！你还不是年纪小小就抽烟喝酒、打架闹事，被警察抓，进感化院，还给男人玩呢！小儿科而已，你现在打这边啊？打啊！为什么不要打？你干脆用这个打手算了。打啊！邦哥，抓住他！啊！放开我！放开我啊！放开我，这混蛋！放开我！放我走啊！打啊！打啊！有种你就打死我这个弟弟算了。打啊！如果你敢打的话，我就再也不会叫你声姐姐了。啊！啊！很痛是吗？啊！废话。你会打人就不会被打吗？你会当坏人打架就不必付出代价吗？你会被警察抓进感化院是件好玩的事吗？是，我是坏女人，是垃圾，所以我才不想你变成我这样，明白吗？我变成怎样，也用不着你来管，因为我们已经一点关系都没有了。好，我今天就把你打成残废，好过你将来被人打死。打！有种就要打，打死我算了啦！打！够了。你好像不应该喝太多酒吧？心烦呐，王哥，坐。时间不早了，应该回去了。不，再坐了一会儿吧。Excuse me, for him. 你说，我这个做姐姐的，是不是很失败啊？我什么办法都用尽了，软的、硬的，能想到的都做了，但是就是没有办法。啊，难道是遗传？遗传？是啊。听说性格是会遗传的，我父母都坐过牢，所以我从小就寄养在外婆的家。15岁那年，我父母意外身亡。老实说，我对他们的死并没有太多的感觉。那时候，我才知道我有个弟弟。我亲眼看见他的时候，他才这么小，在地上爬来爬去的。他第一眼看见我的时候，眯着眼跟我笑。那时候我在想，这小家伙还真可爱。
但是他流的血是跟我一样的。你这样就认输吗？对你弟弟，只要你想做，没有什么办不到的事。这句话，我也是听别人说的。谢谢。人还是需要别人打气的。不要再喝了。不要跟别人说我哭了。佳丽，你怎么样了？啊？艾长龙终于动手了。别说了，哎，来，啊，这，佳丽，你怎么了？送我到医院。佳丽，你要撑住。我感觉孩子已经离我而去。佳丽，不会的，不会的，很快就到医院了，你要撑住。你醒醒啊！不要睡，你醒醒啊！鼓掌，鼓掌，鼓掌哎！
洪哥，哎，洪哥，刘嘉丽那边传来消息，说刘嘉丽被人袭击，现在就在医院了。好啊，好，他死活跟我没有关系的啊。他那边还有个叫田一邦的在找你。好，你刚才说什么？是刘嘉丽被人袭击。刚才下面那句，是田一邦在找你啊。是田一邦在找你啊！喂，不要，千万不要，我不想见到这个人。啊，洪哥，这田一邦是什么来头？你那么怕他？去你的！我怕他，我不想见到这个人，知道吗？知道。啊，去看门口，去啊！洪哥，我看还是早点回去吧。回个屁呀！今天晚上尤里要过去夜宵啊，我一定要得到他。可是，万一刘嘉丽那边展开报复，报什么复啊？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刘嘉丽进了医院啊。关我什么屁事啊？啊！这件事不是你干的。放屁！我都说放过他一马了。可是刘嘉丽一定会以为是你干的呀。是啊，有人要害我，分明是要我吃掉这只死猫。死猫？老大，尤里在楼下等你了。哦，走，尤里，我来啦！我们的二人世界，来，退下！田一邦，很久没见了啊！我听说你出来了，哎，老样子没变呢。我知道你来找我的目的，刘嘉丽被砍跟我没关系的啊，因为我怕你把我漏尿的事给说出来嘛。哎，这件事情啊，让我很丢脸的。你看，我矮仔红绝对不会向别人透露说我曾经被吓到漏尿。啊，这个世界上只有我知道，你知道。到现在为止，江湖上没有听说有漏尿的传闻，证明你有信用。是我矮仔红讲话算数，我对天发誓，我不跟你作对。有你田一邦在的地方，我绝对不打扰。所以我知道你在刘嘉丽身边呢，我暂时按兵不动，把他杀我那条账我给记下了。他要杀你？没错啊！几天前的晚上，同一个地方在这里，突然就出现2个人拿刀来砍我，还好我宝刀未老啊，我这边2招啊，嘿嘿，他们能进得我身吗？我告诉你，结果我查出了，你知道谁干的？刘嘉丽派人杀我啊！哎，见你人要杀我在先，如果我不反击的话，我矮仔红还能够在道上混吗？哎，不过说实在的，我不想人家说我欺负女人啊，所以我放风声说我要找他算账。要不是你的话，我早他干掉了，还等到现在。哎，爹妈，你何苦跟这女人做事啊？女人嘛，外头多的是，漂亮、美丽、风骚，什么都有啊。那阿青的事呢？你说大头青啊？你应该知道他被抓的事吧？听说了，这个人笨，竟然去贩毒。不是被你逼的吗？我是借钱给他，我没逼他去贩毒啊。但是，是你逼他走投无路的。老兄，我是大龙啊，我不是做慈善的，我没有逼他跟我借钱啊。再说他那条账，结果有人帮他还清了啊，他跟对方有什么交易，跟我没有关系。对方是谁？爹爸，你坐牢坐太久了，忘了江湖规矩啊？
人家不让我说，我是不能说的。啊，邦哥，他怎么样了？丽姐精神还不错，只是脸色还有点苍白。彪哥他们在里面，好像在商量怎样对付矮仔红的事。你人啊，就是你人啊，被人砍到这样，还不敢报仇呢？啊？你以为是在主演香港黑社会电影啊？你不就可以省起来了吗？那以后我们在矮仔面前怎么抬起头啊？啊？ 2年前，莫大哥还有矮仔红发生冲突，那一次啊，在388网谈判不成就打了起来，我们2个兄弟被打伤，3个被抓。平时哦，看黑社会电影哦，那些人打起架来好像很威风哎，原来啊，真正打架一点都不好看了，不止不好看了，还很可怕啊。我的好朋友阿威啊，这里被敲了一下，血流了满脸了，到现在还是呆呆的。 脑已经被打坏了。总之哦，打打杀杀都没有好结果啊。我刚交了个女朋友，我不想被砍伤，更不想进去坐牢。那就去找份正当的工作吧。我没学历，没技术，能做什么？出去！我叫你出去！谁还在里面 ？Albert。邦哥，邦哥。 你不要说我告诉你啊！大家都在传 Albert 和丽姐的关系不简单，这件事你当作不知道啊！出去！佳丽，你听我说，我这都是为你好啊！难道你想继续过这样的日子吗？你再这样下去，总有一天你会连命都丢了。我初步估算过了，这个烂摊子让丽友接手，他出价不会低的。 我们再把钱挤出来，够我们逍遥下半辈子了。我们远走高飞，到国外去，那里有广阔的天地等着我们啊！不要再说了。你别担心那些家伙啊，他们都是没脑的笨蛋呐！不要再说了。你不要激动，我知道你流产，现在很虚弱。出去！佳丽，这是天意呀！上天不要你怀那大流氓的孩子啊！ 那天我回去看穆师娘了，她不断说你是个乖女孩，要我好好照顾你。其实这也是我的希望。可是我一直想不通，你为什么不肯接受我呢？你想知道为什么吗？是啊，你告诉我吧。因为我不像你，总是戴着一副面具做人，装着一副善良的样子。佳丽。 你有这种想法，真是可怜啊！这个社会，有谁不戴着面具做人？就好像商品一样，也需要包装啊。你没看见啊？有多少社会名人打着慈善家的名堂，受人尊敬，当被层层剥开后，地里却是污浊不堪啊！这就是生存之道。这是你的生存之道。 不是我的生存之道，佳丽，不要再说了。你加入黑道也是为了钱，你会得到你想要，你出去吧。没错，我是为了钱，可是也是为了你啊。出去，阿当。是丽姐，叫他出去。丽姐让你出去，你的脏手别碰我。 丽姐，请你出去。
你好好休息吧，想想我跟你说的话。你好好休息。听说你去找阿仔红了？邦哥，你去找矮仔红，它是条疯狗，你不怕它？好的。sorry。昨晚的事，不像是矮仔红干的。怎么可能？矮仔红公开放话，说要对丽姐不利。sorry， 我讲太多了，我出去。邦哥，你那么一说，我更确定了，这个人又接到杀人了。莎莎，提邦，怎么这么巧啊？哎，你怎么会在这里啊？哦，我朋友来探病，我等他。朋友？嗯。是不是六？哇，你怎么知道？哎，提邦。你想干什么？是邦哥啊，我是来探望大姐的。看来有邦哥在你身边，大姐你可以高枕无忧了。是啊，要不是邦哥，我这条小命早就丢了。话虽然是这么说，不过矮仔红是一只疯狗，它发起疯来是真的挺麻烦的。你们两位还是小心一点的比较好。嗯。我不打扰两位了，我先走，我还有朋友在楼下等我。谢谢你啊，送了花，还亲自来看我。那花是我亲自挑选的，喜欢吗？喜欢，我送给护士小姐了。拜拜。邦哥，坦白说，我很欣赏你的。你有没有考虑过来我这里帮忙？我知道丽姐对你很好，可是要你当司机也未免太委屈你了。这样吧，丽姐给你多少钱，我给你双倍。嗯，邦哥，你千万不要觉得对不起丽姐，企业挖角是很普遍的事情。谁付得起高的价钱，谁就能请到最优秀的人才。你不是在搞正义，你是黑道。邦哥，黑道是没有前途的。嗯，我是一个生意人，合法的生意。不过坦白说，邦哥，我真的很感激你。当年要不是遇上你，你把我一脚踢出黑社会，我想我到现在还在黑道里面打滚呢。看来你对我还真的是有点误会，我真的是一个正当的生意人。当然，有些赚钱的途径到现在还存在着一些争议，不过这也是无可奈何的事情。打个比如说，老早就定下的游戏规则就是合法，反之就是犯法。那我问你，开赌是犯法吗？错，
你知道那些大财团开赌场赚多少钱吗？300万。我说的不是1年，不是1个月，也不是1个星期，是1天，1天300万。我们没资格参与这个游戏，所以只好另外想一些小办法。我们只能在那些大财团的嘴边捉点小米吃。我们不叫黑道，这叫做边缘企业。你找更多的理由也没有用，黑就是黑，白就是白。邦哥，你跟这个时代脱节了，我不怪你，因为你有15年完全被封闭了。这样吧，我给你的 offer 一直都会有效，我希望你能认真的考虑一下。我先走了。阿青他是我的兄弟。阿青，你说的是大头青吗？是谁逼他走上绝路的？我一定会查个清楚。邦哥，看来你对我的误会真的是很深。我说过了，我是一个正当的生意人，其他的事我一概不知。莎莎，刘，不好意思啊，让你等那么久。没关系，你朋友还好吧？他没事啊，现在还早，不如我们去吃点东西吧。啊，我看我不去了。那我送你回去吧。不需要。怎么了？我刚刚想起我还有事情要做。那我送你过去吧。啊，真的不必了。那好吧，我先走了，你自己小心点。拜拜。喂，田一邦，你在哪里啊？你刚才这样忽然走掉，我吓了一跳，还以为发生什么事呢。哦，我忘了拿一点东西，我回去拿。那还好，我还以为是。你以为什么？以为是因为溜的关系，因为你一提到溜就马上走掉，所以我才会这么想。我猜的没错吧？田一邦，我们算是好朋友吗？你把我当朋友，我很感激。老实说，我这生中交的朋友，没有几个是正正当当的。那你把我当好朋友吗？当然。那好朋友是不会互相隐瞒的，对吗？我看不见后，感觉特别灵敏，所以我感觉得到你有话要跟我说，不过不知道该不该说，对吗？莎莎，六这个人你要小心一点。你为什么这么说啊？他是不是做了什么？没有。那你是凭直觉吗？算是吧。谢谢你的提醒。
是我。对不起啊，我没事没事，我一定是吓着你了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我刚才打电话找你，可是你电话一直打不通，我很担心你，所以就特地过来看看。应该是电话没电了。你眼睛没事吧？没事，只是有点痛。你这样开车很危险的，进来吧。我去帮你拿毛巾。谢谢。姐，你看，我进来了，我进来你心爱的人的家里了。很快的，我就会进到他的心里。等他完全信任我的时候，我就会让他知道残酷的事实。到时候，你就会看见他那痛苦无比的样子。刘，我在这里看照片。哦。谢谢。照片里面那个人就是杰吗？对啊。你后悔吗？后悔？你后悔认识他吗？你说杰吗？对不起，我不应该这么问。可是我很难不联想到，要不是你认识他，你双眼就不会失明了。我从来不后悔。对不起，我可不可以再问你一句心里话？你怎么确定他真的是为你而改变了？或许他只是在演一场戏给你看的。绝对不是。当你跟一个人相处久了，你会知道他对你是真心还是假意。说的没错。可是露西也说得对，你这个人太善良，太容易相信人了。当然，这并不是什么坏事。只不过，你最信任的人，你真的肯定他没有问题吗？比如说，田一邦。你怎么突然间提起他？我刚才在医院碰见了田一邦，我看见他从病房里走出来，我无意间听见护士说，住在病房里的是一个女流氓。进出那间病房的人，都是一些不正经的人。田一邦以前是黑道的人，杀人不眨眼。他跟黑帮有关联，我一点都不意外。莎莎，我尊重你有交朋友的自由，可是我真的很担心你，我不想你受到任何的伤害。谢谢你。你别老是谢我，我更希望的是，你能用心感受我对你的爱。莎莎，莎莎，刘这个人，你要小心一点。你眼睛还好吧？没事，都很晚了，我不妨碍你休息，我先走了。莎莎，晚安。晚安。邦哥，阿当说你有事找我。我明天一出院，你载我去找罗彪还有猴子。我接到消息，他们已经私下跟刘接触，我得比他们先早一步行动。我现在最头痛的是，
身边没有一个信得过的人可以扛得起这个担子，而扛得起的又信不过，所以邦哥，我很需要你帮我。佳丽，你不觉得累吗？你该好好休息，把你的身体养好。其他的事，你就暂时把。邦哥，你想说什么？15年不算短，出来已经是中年了。这条路，我不想再走多一次。我了解的。你其实也有得选择的。选择什么？放弃吗？邦哥，人在江湖，身不由己。有些路走了，就无法回头了。医生，我的孩子怎么样了？刘佳丽小姐，你肚子里的孩子已经没有了心跳，我们必须马上替你进行人工流产，这样才不会对母体造成更大的伤害。莫达，对不起，我们的孩子没了。多少冤案才能让我这的手放松？用多少时间才能给过去一个笑容？以为双手可以遮得住整片天空，有多少感动已经流失于指缝？回忆变年水不曾放纵。有些情绪还隐隐作痛，像一场梦无法触碰，却总是让